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健康频道。本期节目的内容是把葡萄干煮水喝，结果很神奇，你的一次转发救人无数。在大家的潜意识里，葡萄干只是一种人们喜爱的零食。当看到这篇文章，才领略到葡萄干这么多的神奇功效。葡萄干具有这些神奇功效：补血强志、利筋骨、健胃生津、除烦渴、益气逐水、利小便、滋身益肝、好脸色。很多人以葡萄干为零食吃，而经常吃葡萄干却害得我们失去了很多花钱、保养、看病的机会。降低胆固醇的成分，葡萄干中含有不少降低胆固醇的成分。假如每天摄入400卡热量的葡萄干，就可以有效降低8%的血液中胆固醇含量。400卡葡萄干一天等于120克葡萄干。葡萄干中含有很多种抗氧化剂和膳食纤维，尤其是钾的含量非常高。抗氧化剂可以抗击自由基对人体的侵害，膳食纤维可以降低血管硬化的危险，从而达到降低血压的现象。每天3次，每次约60克，连续吃大概2个月左右，可以明显降低血压。众所周知，常喝葡萄酒有益心脏健康。那么吃葡萄干也有益心脏吗？据英国《每日邮报》最新报道，美国一项最新研究称，吃葡萄干的确有助于降低心脏病危险。葡萄干是多种抗氧化剂的重要来源，这些抗氧化剂有助于干扰胆固醇吸收，进而起到防止心脏病的作用。葡萄干甜酒粥食材：大米150克，甜酒、葡萄干各适量。做法：把大米、葡萄干分别洗净，往锅内放清水，加入大米，用大火烧开，再用小火熬煮成粥。放甜酒、葡萄干煮至粘稠即成。女性由于每月1次的生理期失血及易患轻度贫血、气血不足，出现脸色惨白、手脚冰凉的现象。而葡萄干中含有很多的铁，对于很多缺铁性贫血的朋友以及妇女和儿童都是非常好的。每天吃一小把，约30克到40克左右，坚持吃一段时间，至少15天以上，会发现月经不痛，而且手脚也暖和起来。葡萄干中含有一种称为白藜芦醇的成分，它能有效地防止细胞恶变或抑制恶性肿瘤的增长，起到抑制癌症的作用。醋泡葡萄干，将葡萄干放入密封罐中，倒入漫过葡萄干的食醋，泡1夜即可开始食用。每天1勺，长期食用，提高人体代谢机能，消除疲劳，消除多余脂肪。看到这，相信大家都对葡萄干的好处有所了解。但是有一种吃法很多人都不知道，效果却非常好。葡萄干煮水喝，补肝肾、清肝毒。经常吃药累在肝脏的毒素，喝它可以排出。其实将葡萄干泡在水里，更能发挥它的作用。通过减少糖分，可以净化你的肝脏。作用原理：葡萄干水最神奇的地方在于，它可以促进肝脏健康，通过其特定的在肝脏的生化反应过程，帮助它更有效地排除血液中的毒素。
葡萄干水是一种天然的抗氧化来源，它有足够的能力减低体内毒素的累积。所以，按照下面所说的这个办法，用上大概1周的时间，管理一个更加健康的肝脏。葡萄干水材料：400毫升左右的水，150克左右的葡萄干。最好是选择深颜色的葡萄干，不要太硬，也不要太软，硬度适中就好。在用之前，将它们清洗干净。制作过程：先将水煮开，再放入葡萄干，一起煮20分钟左右，然后关火，将葡萄干水放在容器中晾置1夜。第2天早上，将葡萄干从水中捞出，去除水中的杂质成分后，就可以饮用了。记住，最好是空腹喝，喝完后等半小时左右再进食，这对你的身体有好处。葡萄干水没有什么副作用，只要情况允许，你可以一直保持这个习惯，你的肝脏一定会更加健康。常吃葡萄干还能改善眩晕、乏力、心悸、气短等问题。小小1克葡萄干竟然有这么神奇的功效，让家人朋友吃起来，在享受美味的同时，还能补身体、防病痛。今天的内容到此结束，喜欢的话请按订阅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